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主内平安。在创世纪第一章第26到27节，上帝说，我们要照做我们的形象，按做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全地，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。上帝就照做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做他的形象造男造女。在第一章31节，上帝看作一切所造的都甚好，有晚上，有早晨，是第六日。上帝创造宇宙万物是一件极其伟大的事，尤其是在第六日人的创造。人是上帝创造的一个非常完美的作品，世界上没有任何的艺术品可以比拟的，就连上帝看作他所造的甚好，点头满意自己的作品。看看人体的四个主要的感觉器官，就是眼、耳、鼻、舌，完美无瑕，而且我们是缺一不可。今天我要用眼睛这个人体器官为主题来分享这个信息系列的第一讲。我希望用人体的器官眼、耳、鼻、舌为题目，共分四个信息来学习圣经对这方面的教导。无论是西方人还是东方人，都有很多关于眼睛的名言。小的时候我们学习中文要背许多的成语和诗词，这里我记得一些关于眼睛有趣的，比如低眉顺眼，意思是说低着眉头，两眼流露出顺从的神情，形容作顺良顺从。我家的小狗每次都用那种眼神来向我讨好吃的东西，或者是抓抓我的腿要我和它玩。看看它这个眼神，有时还真的很难拒绝。这是我家的两个小孙的照片，你也看到它那个顺良顺从的眼睛。妒忌之眼，意思是既有独到的眼光和见解，形容眼光敏锐，能看到别人不易发现的事物。我们周围就是有这样的人，在我们的工作环境，在我们的朋友圈，在教会的团体中，有些人的眼光度到的令人佩服，甘拜下风。凡夫肉眼的意思是比喻作切发观察人的眼光，也比喻平凡的见识，这和妒忌之眼的意思完全的相反。凡夫肉眼的人智慧智商平凡，但是最重要的是观察力不够，有时还导致受骗吃大亏。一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，这是出自唐朝诗人王之涣的登鹤切楼的诗，全诗是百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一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意思是指想要看到无穷无尽的美丽的景色，应当再登上一层楼，比如说想要取得更大的成功，就要付出更多的努力。要想在某一个问题上有所的突破，可以在更高的角度去审视它，也表达了只有积极向上才能够高张眼柱。
你知道什么是眼不见为净这句话的意思吗？眼不见为净，意思是指心里不以为难，但又没有办法，只好撇开不管。多用在自我安慰的话，我们在生活当中是不是常常有这样的经验？开车到交通十字路口时，常常会看到无家可归的流浪者在乞讨。有时碰上红灯停下，打开车窗，把手伸出给一些零钱，一个微笑，再随口一声说 God bless you， 或者是说 Jesus loves you， Have a nice day。 但乞讨的人甚多，爱心和同情心也渐渐的忙碌，很惭愧，我也会做出眼不见为净的事，假装看不见，以求自我安慰，求神赦免。在这方面，师母比我做得好，她的同情心比我大，几乎有求必应，愿神报答她的爱心。不过我们也要时刻注意交通安全，尽力而为。在箴言书20章第12节，人听的耳，人看的眼，都是耶和华所造的。那么在圣经里有什么关系到眼睛的教导？其实有非常的多，我只列举一些例子。在马太福音第6章从22到23节，眼睛就是身上的灯，你的眼睛若是亮了，全身就光明；你的眼睛若昏花，全身就黑暗。你里头的光若黑暗了，那黑暗是何等大呢？约翰一书第2章第16节，因为凡世界上的事，就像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，并今生的骄傲，都不是从父来的，乃是从世界来的。在119篇第18节里面说：“求你开我的眼睛，使我看出你律法中的奇妙。”我最喜欢的121篇第1节第2节说：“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”的确，在圣经中有很多关于眼睛的教导。今天我要从圣经记载的3个人物，借助他们的眼睛，或者是他们看见的经历，他们和主耶稣的关系，在他们身上发生的事，对我们的启示和教导。第一，大马士革路上救扫罗。第二，矮子撒该爬树看耶稣。第三，小信彼得沮丧显沉默。大马士革路上救扫罗，在《使徒行传》第9章从第3节到第9节，扫罗行路，将到大马士革，忽然从天上发光，四面照着他，他就扑倒在地，听见有声音对他说：“扫罗，扫罗，你为什么逼迫我？”他说：“主啊，你是谁？”主说：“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，起来进城去，你所当做的事必有人告诉你。”同行的人站在哪里说不出话来，听见声音却看不见人。扫罗从地上起来，睁开眼睛
竟不能看见什么，有人拉他的手，领他进了大马士革，三日不能看见，也不吃不喝。第九节到第十五节，主对亚拿尼亚说：“你只管去，他是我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，并以色列人面前宣扬我的名，我也要指示他，为我的名必须受许多的苦难。”亚拿尼亚就进去了，进入那家，把手按在扫罗身上，说：“兄弟扫罗，在你来的路上向你显现的主就是耶稣，打发我来叫你能看见，又被圣灵充满。”扫罗的眼睛好像有鳞片立刻掉下来，他就能看见，于是起来受了洗，吃过饭就健壮了。扫罗和大马士革的门徒同住了一些日子。现在请大家来欣赏一个五分钟的影片。你为什么逼迫我？主啊，你是谁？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。对你来说，用脚踢刺是很困难的。主啊，您要我做什么？起来，进城去，你所当做的事，必有人告诉你。亚拿尼亚，主，我在这里。起来，往直接去，在犹大的家里访问一个大数人，名叫扫罗，他正祷告，又看见了一个人，名叫亚拿尼亚，进来按手在他身上，叫他能看见。主啊，我听见许多人说，这人怎样在耶路撒冷多多苦害你的圣徒，并且他有从祭司长得来的权柄捆绑一切求告你名的人。你只管去，他是我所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并以色列人面前宣扬我的名，我也要指示他，为我的名必须受许多的苦难。扫罗弟兄，在你来的路上向你显现的主就是耶稣，打发我来的，
你能够看得见，又被圣灵充满着。扫罗弟兄，你看见吧。使徒行传第26章第18节这么说，我差你到他们那里去，要叫他们的眼睛得开，从黑暗中归向光明，从撒旦权下归向上帝，又因信我得蒙赦罪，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。使徒保罗归主和呼召的经历非常的戏剧化。一个曾经替刺耶稣、逼迫耶稣和他的圣徒的扫罗，从瞎眼到看见，这是扫罗自己亲身的经历。透过亚拿尼亚，好像有鳞片掉下来才能够看见。影片里令我最感动的一句话，就是亚拿尼亚问说：“扫罗弟兄，你看见吗？你看见吗？”是的，弟兄姐妹，你看见吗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若要看见，眼睛要开才能看见。你开了你的眼睛了吗？主耶稣差派亚拿尼亚到扫罗那里去，要叫扫罗的眼睛开，从黑暗中归向光明，从撒旦的权下归向上帝。你有没有注意到扫罗一看见就马上做什么事呢？圣经里告诉我们，扫罗的眼睛好像有灵立刻掉下来，他就能看见，于是起来受了洗。哇，太奇妙了，一看见就受洗，这就是扫罗。我们看见的是不是像扫罗一样马上接受耶稣？受洗就是承认和接受耶稣为你的救主。若是你对于受洗还迟迟没有感动，没有决定，我想你应该还没有真正的看见。求神开你的眼睛。接下来扫罗吃过饭就健壮了，一个健壮的保罗，一个全新的保罗，一个充满力量的保罗，将被受差派到那里去，叫人的眼睛得开，叫人从黑暗中归向光明。第二，矮子撒该爬树看耶稣。路加福音第19章
第一节到第十节，耶稣进了耶利哥，正经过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名叫撒该，做税吏长，是个财主。他要看看耶稣是怎样的人，只因人多，他的身量又矮，所以不得看见，就跑到前头，爬上山树，要看耶稣，因为耶稣必从那里经过。耶稣到了那里，抬头一看，对他说：“撒该，快下来，今天我必住在你家里。”他就急忙下来，欢欢喜喜地接待耶稣。众人看见，都私下议论说：“他竟到罪人家里去住宿。”撒该站着对主说：“主啊，我把所有一半的给穷人，若亏诈了谁，我还还他四倍。”耶稣说：“今天救恩到了这家，因为他是亚伯拉罕的子孙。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世上的人。”让我们来看一个非常短的视频。耶稣进入耶利哥，正从城里经过，有个人名叫撒该，是税吏长，家财丰厚。他想看看耶稣，可是因为周围人多，他身材矮小，无法看见。他便跑到前面，爬上一棵桑树观看，因为耶稣会从那里经过。耶稣走到那里，抬头招呼他说：“撒该，快下来，今天我要住在你家。”撒该连忙爬下来，兴高采烈地带耶稣回家。百姓见状都埋怨说：“他怎么到一个罪人家里做客？”撒该站起来对主说：“主啊，我要把我一半的财产分给穷人，我欺骗过谁，就还谁四倍。”耶稣说：“今天救恩临到这家了，因为他也是亚伯拉罕的子孙。人子来是要寻找和拯救迷失的人。”撒该是一个怎样的一个人？第一，他是一个税吏长，一个令人讨厌的人。我们大家每一个人都要缴税，因为身为国民，缴税是我们的责任。但有没有听过很喜欢或者很爱缴税的人？至少我没听过。所以一般的人都不会喜欢像撒该这样一个税吏长。第二，他是一个财主，一个非常孤独的人。做财主很好，但是有时也很可怜，因为身边很难有真正的朋友。撒该有朋友，但也许只是一些看钱看势的酒肉朋友，不一定是真正的关心他的朋友。从撒该独自爬树就可以看出，他是孤独一人，没有朋友帮助他。第三，他是一个矮子，一个令人瞧不起的矮瓜子。这样一个非常搞笑的人物，为什么会被主耶稣看中呢？我们又可以从他身上学到什么？我觉得至少有三点。第一，撒该迫切想看清楚耶稣。撒该听说耶稣要进耶利哥了，他迫不及待地想看耶稣的
庐山真面目，所以他已经有备而来。他也许也没想到他这样的举动会引起主耶稣的注意。我们是否像撒该一样的迫切，迫切地想看清楚耶稣呢？第二，撒该放下身段，不怕嘲笑。如果我是一个有社会地位的，又一个是非常富裕高尚的人，我会不会像撒该一样放下身段去爬那高大的杉树，唯要看主耶稣一眼？知道吗？矮子是最怕别人发现他们矮。爬上杉树的动作，撒该是不是更提醒了四周的人，他是一个令人瞧不起的矮子？撒该做得到谦卑地放下身段，我们做得到吗？我们会为了要看到耶稣而放下我们的学识、地位、钱财的尊荣吗？撒该的谦卑动作引起了主耶稣的注意，所以主耶稣对他说：“撒该，快下来，今天我必住在你家里。”他就急忙下来，欢欢喜喜地接待耶稣。主耶稣到人家去，常常是被邀请，但这次主耶稣是主动的要去撒该的家，不请自来。撒该的谦卑得到了极大的奖赏。当时在场的人非常多，但是主耶稣就是挑选了那个毫不起眼的撒该。第三，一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如果借用这首唐诗为灵感，我也一作地写上这样一句：矮子撒该爬上树，唯看耶稣真面目。撒该是一个有智慧的人，他知道自己的个子矮，在场人多的时候挤在一起，大家都比他高，他肯定看不到耶稣。他灵机一动，就爬上那高大的杉树。现在不但可以看到耶稣，而且看得非常清楚，没有了任何的东西阻碍他的视线。弟兄姐妹，在这里我们可以学到一个功课：许多时候我们看不见耶稣，因为我们前面有很多杂物的阻挠，挡住了我们的视线，所以我们看不清，甚至看不到。我们若是真想看到、看清楚主耶稣，我们要学撒该一样，从各种不同的角度去看耶稣。当前面没有任何的杂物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了，而且可以看得很专注。第三，小信彼得水上显沉默。马太福音第十四章第二十二到三十三节，耶稣随即催门徒上船，先渡到那边去，等他叫众人散开，散了众人以后，他就独自上山去祷告。到了晚上，只有他一人在那里。那时船在海中，因风不顺，被浪摇过。夜里四更天，耶稣在海上走，往门徒那里去。门徒看见他在海面上走，就惊慌了，说是个鬼怪，便害怕喊叫起来。耶稣连忙对他们说：你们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彼得说：主，如果是你，请叫我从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。耶稣说：你来吧。彼得就从船上下去，在水面上走，
要到耶稣那里去，只因尖风甚大，就害怕将要沉下，便喊着说：主啊，救我。耶稣赶紧伸手拉住他说：你这小信的人，为什么疑惑呢？他们上了船，风就住了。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说：你真是上帝的儿子了。我们来看一段两分钟的视频。Be not afraid. Lord, if it be thou, bid me come unto thee on the water. Come. Thou little faith, wherefore didst thou doubt? Of a truth, thou art the Son of God.相信大家对这段故事一定非常熟悉。耶稣基督能在海面上走，本就是一个不足为奇的事。他能使瞎子看见，使聋子听见，使瘸腿的行走，使哑巴说话，使长大麻风的洁净，使死人复活，又能用几个饼就喂饱几千个人。在水面上行走对主耶稣只是一件小事。彼得看到主耶稣走过来就说：主，如果是你，请你叫我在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。彼得一定是相信他的主不但能自己在海上面行走，而且也能使信他的人在海面上行走。耶稣对他说：你来吧。他就从船上下去，在水面上走，要到耶稣那里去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彼得是非常有信心的，只可惜这个信心没有多久，他的眼睛竟然没有仰望他的主，却去注意风浪。这样一来，事情立时就改变了。只因见风甚大，就害怕将要沉下去。当彼得的眼睛仰望主的时候，他能像主一样在水面上行走。但当他看风浪的时候，他便和平常人一样就要沉下。幸好彼得这时又重新想起他的主来，重新发出信靠的心，便喊着说：主啊，救我。主耶稣便立时伸手拉住他，他立时脱离了危险，可是却不能不受主的责备。
你这小信的人为什么疑惑呢？当我们专心仰望主的时候，即使有巨大的危险摆在我们面前，我们的人生中即使一见的狂风大浪，我们却能像平安稳妥的静怡中一样，虽然一切的事物都是那样使人的恐惧，像海水翻腾一般，但我们却毫不在意。但当我们的眼睛不仰望主，却去注目那些可怕的环境，我们便立刻惊慌失措，我们就会沉落在那一切可怕的事物中，忧虑、愁苦、惧怕、失望、胆怯、疑惑，这一切都一起来到我们心中，我们的生活立时改变了，我们马上就会觉得我们不是在水面上了，乃是已经沉在水里面了。弟兄姐妹，要转眼仰望耶稣，像扫罗一样，要像撒该那种迫切眼望耶稣，也要像彼得一样，若不专注耶稣，我们就不在水面上行走了，而是往下沉。我们今天所听的前奏和唱的诗歌是一首非常著名的圣诗，当转眼仰望耶稣， Turn your eyes upon Jesus。 已故布道家郭培里 Billy Graham 的布道会常常会听到布道家男中音歌唱家 George Beverly Shea 用他雄厚的声音带领了无数的人归向主。这首歌的歌词是：请问你是否困倦烦恼，前无光明，黑暗满铺，只一仰望主就得光明，生命更自由丰富，足以从死亡进入永生，我们当跟随主走去。罪的前世不能再辖制，我们已得胜有余。当庄严仰望耶稣，定睛在他奇妙慈勇，在救主荣耀恩典大光中，世上事必难显为虚空。今天我的信息就讲到这里。